浪，来点牛花，哇！哎，清腿猪羊腿，嗯。哎呀，那热。还有血筋呢。骨头，哎呀，妈太香了！得劲，老盖子，多多少少就冒汗了。哎，看这个我也整熟了，猪腰子整熟了啊！哎呀，挺好味啊！嗯，挺好。看这个奇异果。
高兴。那个车号你有空没有啊？咋的了？我刚换了个手机，旧手机也没啥用了，找个托人给我卖了。不用这么麻烦，这个卖手机啊，一定要找一个靠谱的平台。推荐你去钻子 APP 看看，我是钻子老用户了，几次体验都很不错，下个单就有人来收，关键是回收价还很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数码产品去钻钻就对了，还得继续做。哎呀妈！我今天吃了怪物，我也不知道那是啥玩意儿。那啥吧，开搂吧，调点小料汁。
妈，多牙一点。哎呀，不愿意下去。它是空的。哎，好吃。本来长得黑，还招黑，今儿又喷了一脸黑，黑哟黑黑黑哟黑，老几这了，老开了，有冒汗的。老铁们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啊，今天吃呢，这玩意不是咱家这边的啊，竹丛。辣妹子，哎呀，哎呀，得劲！真辣，太得劲了！香辣香辣。哎呦我的！
哇！哎呀，挺好吃。刚才这个老太太，这人没来得及冒汗了。老铁们又到饭点了啊，简简单单啊。今天吃的粉条，粉条。哎呀，这味道。有味道也得加点小佐料，哎，葱花、小米辣破的，蒜来一头，有点拌不开，搁这里。哎，哇！哎呀，这好点。走。嚯！这小味道，嘎嘎的响。妈呛呀！
老贵。哎。哎呀，老得劲了，老盖了，哇哇又冒汗了。老大妈到饭哪了？简简单单啊，今天吃的有意思了啊！一般还真不认你啊。这个扯淡就有这来的，知道是啥不？老铁们知道不？扯淡啊！这玩意儿小时候都吃不着啊，爹妈不让吃，老得劲了，老盖了。
哎呀，这把握一真好吃。老盖了，老在劲儿，对对啊，口感还可以，这两根花了我14个吧，不一定都吃掉，但是没辣椒怎么能行呢？哎呀，哎呀，哎，这感受不爽，那个够着了。这么干吗？这太好吃了。吃回去，太多了。
14个吧，吃了一半。老盖，老得劲儿。老铁们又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，今天吃蒸饺，那个猪肉圆葱。老得劲，老盖了，今儿又吃冒汗了。